后来最近这段时间，中国的军机一直食过界，飞过来扰乱台湾，嘛增加咱国军后勤的负担。今年到目前为止，这个空军派出的军机是去年的2.3倍。若是每一台军机升空爱开100万的成本来计算，咱已经开掉超过41亿了。另外这个空军的雷虎小组。F-16V 的战机甲陆军的直升机，为着国庆的典礼，再去伫总统府前做全兵力的仪演。机尾喷出白色的烟雾，空军雷虎小组5台 AT-3教练机飞过总统府的天顶。CH-4 怪 SD 直升机挂2名国旗，甲乌鹰直升机编队通过总统府前的广场。今年国庆典礼空中训练式，国军头一摆全兵力的仪演。5台 F-16V 战斗机嘛升空操演震撼全场，因为随着中国军机军舰扰乱台湾，国军今年到现在为止已经派遣海上精顺兵力7531台次，比去年加1600台次；空中战顺兵力4132架次嘛是去年2.3倍，以每一台升空成本100万来算，已经超过41亿。确实，因为共机舰不断的扰台，我们为了守护国家安全，一定会有相对应的动作，难免增加负担。但这是为了维护国家主权、国民安全必要的作为。军方要考虑到如何根据现有的形势，把一些这个防空识别区或者海军也纳入，如何让经济性和国安取得一个平衡。另外，每一年定期举行的美台国防工业会议，受到疫情影响，10月初5以视讯的方式跨海举办。国防部副部长张冠群亲自参加。疫情中，台美双方持续交流，并无停止。